一个情况，就是做完胃息肉之后出现的一个情况，之前没有。就是我有的时候胃不舒服的时候，我就会胸闷、咳嗽，不是因为我不抽烟也不喝酒。我说是不是这个肺子有一些什么问题？我前一段时间真是拍了个片儿，说什么事儿都没有。但是呢，特别这个就是我只要胃好点了之后，这个胸闷咳嗽就都没了。这可以解释，我以前看的一个病人也是这样，憋的话都喘不过气来，但是心肺一点问题都没有。从中医的话讲的话，这个胃的经络，它跟心包经的是有联系的，就是你说的这些症状，但是那个心肺一点问题都没有。这个跟情绪有关系，它可以按西医安个名字叫胃肠神经官能症，可以有这种情况，但是没有器质性的病变，因为查不出东西来啊。咱们用的药，所以要有一些疏肝理气的，跟情绪有关系。所以说那好一点，您情绪好了呢，就啥跟病没有了。从西医它解释不了，没有这个关系，中医有，这经络是相通的啊。而且单门有一个方子，就叫胃喘汤。而且前边有一个那个女同志那个老师治疗的效果也相当不错，所以您就甭焦虑了。您的任务是这个，照着我们说的做，别焦虑了。其他怎么用药那是我们的事儿，好不好？